每个爱跳舞的女孩都有一个公主梦，翩翩起舞的绽放自己的舞蹈，向别人诠释一个美丽的自己，而背后的疼痛、心酸，一个人默默承受，也曾想放弃，也曾执着过，还曾幻想过自己就是童话里的公主，自己要努力，才能找到心爱的王子，就这样一直激励自己，所有的折磨与苦楚，在别人的鼓励与赞许下，得到了肯定的答复。如果你身边也有一个爱跳舞的女孩，请不要吝啬你的赞扬，因为你的赞扬会给她无限的动力。如果你是男生，那么你要好好保护她。爱跳舞的女孩都易受伤，但她踏实努力，相信付出的汗水迟早会散发芳香。爱跳舞的女孩运气不会差，如果你也爱跳舞，如果你也有梦，努力去追，在路途中难免磕磕碰碰，会劳累，会怀疑，如果真的累了，那就歇歇歇，别忘了还有我，最重要别忘了初心，聆听内心的声音，别辜负了最好的年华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